Sim, é. Pegue. Ai,公司在，这摊无好谈呢。我昨暗哦，菜叔去用抓到，我若十外万的哦，被抓到，恐惊后无死，莫残废。哼，人来讲起来，是不是应该加点仔钱，我当作真心补偿？你有想要赚搁较侪钱无？安啦，即个过来我做啥？个人是翘翘的，你若是硬硬要甲村头撮走，然后处理掉，我就给你啊，加的十倍钱啊，安怎？虽然我爱钱啦，也毋过叫我太人，我做袂到。稍等下，想袂到你这款人嘛有良心哦。阿文哥，你感觉你这马够有选择吗？你这马讲这什么意思？你若是唔肯照我话去做，你唔若是摕袂到钱哦。而且，我哥会去官府啊，检举你，叫你俩去关的。我哪会去关？我咪去警出来，免好食寸啊！我看你哦，真正足天真的啦。你想啊？这寡妇哦，是会去相信你这外地人的话，还是会相信哦我这个张家夫人的话啦？搁再讲啊，迄天吼，遐尼侪人啊，拢有看到你甲村头两个的是 QQ 啦啦啦，话较大细声，你即马讲啥，敢搁有人相信啊？啊？你即马是威胁我是无？我不是这个，我只是在提醒。让你看清楚什么叫做现实。就算讲你这届当渡过寡妇这关，啊，你收嘞，我老爷敢会安尼放你煞？我看你只是难免想要回去，家你出来都会人团圆啊！你根本就是设计我嘛！哎呀，话吼，别讲到这么歹听啦，咱两个。只不过是互相替家己想要挃的啦。你只要搁再出一点仔力啦，我保证，咱以后是田无狗，水无流啦。啊，拄着，嘛算是无相识。安怎？啊？来，来啦，然后。嗯，林干净的就好啊！我这个连物件都遐尼好品。鸭汤哦，美丽鸭汤哦，好食的鸭汤哦。这是啥？看起来足好食的呢。姑娘，你阿妹富集耶。我妖怪，你生做遐尼歹，你才是妖怪。生气就是为这团来无唔对。真好，生力就伫这囡仔身上。只要会当得到这生气，我就会当搁有百年的功力啊！哪里？殿下。对不起啦。来人啊！来人啊！老爷，发生什么代志啊？
文婷哪哭到安尼啊？拄只有妖怪，想要吃文婷啦！好在才发现了紧，你若无文婷，一定会拆只落棒啊！有够恐怖的妖怪！老爷，你是不是把酒喝去？我看唔到啊！你妖怪伫倒？我目睭真好啦，我还跟你讲啊！无代志啦，只是予人惊到，哭袂停啦。啊，老爷已经带伊去大天府，超五好千岁哦，伤惊啦，吼，无代志啦。大姐，我求你，即摆家庭当搞到三更，无人当搞到三更，我拜托你。好，来，起来啦。陈头啊，咱拢是查某人啦，我嘛是有囡仔呀，我真了解你即摆的心情啊。就算是老爷要管，管我就好。大姐，在哪里？好吧，无代志，无代志，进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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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看他，即马这时阵，老爷应该搁伫大天府，我要赶紧赶过去，才能看到文婷。阿霞，你来伫遮？我来等你。我已经甲你讲过啊，我无钱通去借你，你就算讲伫遮等我嘛无路用啊。我即马真正有最要紧的代志要去做，歹势啊。你也赶紧，是要过去看恁后生啊？你哪知？我唔哪知，我知哦。你有啥会变咱凄惨，是因为啥？敢讲迄天伫我房间害我眼误花，迄查甫人就是你？你为什么要安尼做？我家己也无冤无仇，你啥要害我？上个月竟然白目，你也借我钱哦？什么代志拢无啊？你明明甲代志无我这么复杂。阿霞，我拜托你，你即马跟我去大连府找阮阿，向伊证明我的清白。你若是卖地钱，我当该倒手包啊！吼！你即马讲这敢会有？我你想要安怎？你卖我乖，哥阿公，咱们是同乡啊！你即马就要讲共乡的，你才慢慢斗三工，你聊什么话哦？你要留去讲，要落红矿。如果是不得已，因为也无死哦，都换我死啊！你别怪我，你要怪哦，你要怪你见唔着人，你别怪我，别怪我。我太难了，好太难了。小，莫听乖。奇怪，多加点苗来，小囝都好好，我今晚来搁咧哭啦。莫听乖吼，文婷，你是不是咧想恁阿母？是阿爸。我想要问你，
春德啊，我是想拿我的核酸，千万不能做人的生意啊！你不安的真正害死你。春德，你都我操！叫我抬你是得罪好了，你叫我抬你啊，你的报酬就一人。想袂到一道符的法力遐尼啊厉害，我真想唔知影偌久才会当复原。地翠儿，陈金霞，我唔甘愿，我唔甘愿。虽然人气无神气宝，啊，不过至少会当帮助我疗伤。瑞迪，无我你嘛是爱死，要怪就怪迄个甲你等落好底啦。恭喜春头都走是啊，你听到甲文婷哦，带去庙内时阵逃走的，变来安尼，查房就锁掉的。我想哦，可能是，可能是三金讲啦。我想哦，敢会是迄天，迄个客兄甲春头逃走的？可能，春头平时想要见文婷。王雄信也把文婷绑来做一套走，一定是知影哦，这文婷哦，对老爷你哦是家亲免烦恼啦，啊得着伊哦，啊只有吃苦尔，所以哦，伊才会把哦文婷留落来。哦，这个村头哦，你真正是忘恩负义啦！王贵老爷，你对伊母仔这样尔好，对文婷要惜命命，你竟然是安尼报答你的。村头。小三村都不是这款人。哎呦，老爷，来啦！啊，人讲哦，知人知面不知心嘛。想知影哦，村头哦，伊是不是在做哦会卡手人的时阵就开始计划的啦？无你看，伊今嘛不是已经成功得到你的心吗？我跟村头是真心相爱的，你做过我，是我一直该追求。你讲我是当在风尾头，所以才无法听伊解释。哼，我开遐尼侪时间来计划，你竟然阁相信伊？这件代志我详细想过啊，可是可能像你讲的问题，我知影村头一心一意对我对这个家，为什么我会不相信伊，让代志变到安尼？所以嘛，老爷，这事是摆在眼前啦。好啊，若是迄个村头清白，伊是安怎无好法向你解释啊？家己煞逃走，哼，这毋是做贼心机，无是啥？啊，老爷，安尼讲起来，咱可能是替人一斤啊哦。我嘛有可能哦，这不稳定哦。伊根本就不是咱张家的子孙呐！你是讲文婷，不是我的后生？这嘛有可能哦，谁知影迄个查某什么时阵跟迄个客兄做伙的？我就讲咧，迄个查某就是杨花做成啦！哼，我就讲，文婷的出生哦，一定问题。别乱讲啊！老爷，你要想清楚哦。什么？全镇的人拢知我张定昌两个后生。你安尼胡白讲，我才是民国的敌人。你嘛袂当为着面子问题，是别人囡仔嘛？你即摆先讲啥？我讲过啊，文婷是我张定昌的后生。我安尼胡白讲话，我就甲你冤枉出去。
真正是老黄灯啦，搁袂听，我不要跟你讲啊。不行的，我一定要想一个办法，赶紧把文婷送出去。啊，若无哦，代志无法度收煞。哟，今日什么日子啊？放枕头呢？伊这个查某心肝够浪荡，已经把我害死了，怎么还想要害死阮囝？救啦！救！救！救！啊！救你！我后生出世人都无安尼疼惜，我爱你赔命，我爱你赔命！啊！啊！老爷，火吼已经拍好啊啦，啊好在无造成真大损失啦。无代志就好，啊叫大家较早休困嘞，剩的工课明仔载才处理。是。春娥，无代志啊，火已经拍好，过去干啊，等房间整理好，才搬倒去困。我袂搬。你的房间我不爱住，我你是安怎啦？情绪这么激动？有鬼，有鬼啦！鬼？什么鬼啊？就是说，不行的，若是我讲哦，是村头变作恶鬼向我讨命，那些老爷就会怀疑我。你唔着紧讲，是什么鬼？就是哦，迄个。催眠了结，恶鬼啦！催眠了结，敢是你甲我看到的，是同一个歹物啊？我不管是不是同一个啦，啊，不过我会当确定的是哦，咱这间厝哦，真正有歹物啊在作怪呢。对啊，老爷，我有熟悉一个哦，足厉害的乾坤师啦。啊，无啦，就请伊哦来咱家替咱看卖啊，好无？啊，老爷，你感觉安怎？好啦，我着照你的意思，求一个安心嘛好。吴先生，请两杯。多谢。乾坤师，这茶无合你的口味性。刘老爷，你用水的所在，会使重新看卖下子。恁家的水是为倒位来？哦，这是阮请吼，逐天去山顶打断的山泉水啊。既然是山顶的泉水，谁有遐臭臊味？真正有鱼的臭臊味啊！张老爷，这妖怪应该跟水有关系。恁家的水已经去喂掉啊！安尼讲起来，真是有妖怪。大力一家，原来是你！我真想把这个囡仔生气，你都给吞落去啊！在我收服伊的过程，一定我帮伊报仇。伊叫做王春桃。王春桃？春桃今麦已经死啊！到底是不是我的后生？永远都没有答案。已经二十年了，过去的冤冤冤，也要来一个了解。台南的魔刀大天父，福赛李迪、吴祖凡、五虎千岁，当地信众甲尊称做魔刀王。相传清朝乾隆年间，五虎千岁所镇守的龙敖洪的地理受到迫害，害五虎千岁离开满岛。这段奇闻故事在当地非常有名。这个清朝皇帝的影响啊，讲台湾要出天主啊，
才首先来这叫这个啊，做赣州的时阵呢，这个地理先生来台湾调查，啊，结果来调查到码头，才发现到这个所在真正是一个良好的湿地，必须要破坏，若无破坏，会恐来小天主，要伊拼地位。听讲当时清朝烦恼的威胁着国运，都请地理师做法破坏洪水，带下水文和良好未去出水。安尼做，所以五湖千岁无法度定休在此。到底后来王爷公是如何典型为登去个魔道的呢？所在，也是思念你。